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伊丽莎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朋友们，记得订阅我。如果你已经订阅了的，就记得开启旁边的小铃铛啦。现在是早上的6:21，12号。其实我们要出国了。其实这次出国是庆祝我男朋友的生日。我们这次会跟家里人、跟我弟弟、我阿姨，还有我男朋友妈妈一起出国。所以等一下我们会给他 surprise 的 birthday， 就帮他庆祝在那个飞机上，所以我们敬请期待吧。我们到啦，在机场了，现在等着他们的高德开，然后要 check in luggage。现在到 Changi Airport 啦，现在我们走着去另外一个 gate， 因为我们要 transfer flight， 我们的 flight 是去Germany 的其实，然后在转机当中呢，我们现在要去找 gate 的店，我们要买一块小块的 gate， 然后帮他庆祝生日。可是其实他是不知道说我们要帮他庆祝生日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偷偷摸摸的去买蛋糕。如果我不能成功自己去买的话，我就要我的阿姨、我弟弟去帮我们买了。所以我们等一下在飞机上见吧 ，Let's go。